目前这台电扇打开最强的时候，它转不太动，有没有？就是转不太动 ，K 啊。所以我们今天要把这个这后面的把它拆下来，用那个十字的把它拆下来。这个头掉了，所以就直接拿下来。这本来有一个那个拉的，再来就是拿这个润滑剂，把这个轴心的部分喷一喷。像这边，还有这里。这边轴心的部分，还有这边这里这个轴心，这个轴心，发亮的那个，把它喷一喷，这样。就是下面这里，下面这边这边这个，喷子有轴承的地方，有轴承的地方就把它喷一下，像这里。让它润滑一下，这边都喷好了，还有这边这里面喷进去，它轴心也有跑到这里面来，所以就把它喷进去，把它喷进去，这样就可以来试试看看了。有没有？哎，你看，现在这样就正常了，还蛮大的，这样就正常了，而且也没有死，这样就正常了。再来把它那个盖子锁回去，再来把它锁回去就好了。这样就完成了。目前这样关掉。关掉它就停了，关掉它就停了，关掉它就停，再来就把它打开，就正常运转，这样就正常了，完成。